你可能从没想过，每天用的免洗餐具背后居然藏着这么多故事。它不是为了方便而生，而是为了避免一场尴尬的晚宴。100多年前，有个叫 Loris 的人看到大家共用一个杯子，其中一个人还对着杯子咳嗽，这画面让他心里发毛。为了避免细菌交换，他发明了可以折叠的纸杯。这个不起眼的小发明，后来还在2战时期大放异彩，士兵用完就丢，甚至还能当燃料取暖。它也影响了我们的生活。在台湾，免洗筷曾是国民餐具，甚至有竹山人种竹子，台湾人吃竹子的说法。更狂的是，现在已经有人发明了可以吃的汤匙。吃完饭，直接把汤匙当饼干吃掉。未来的餐具甚至还会自己消失，丢在院子里，过一阵子就变成肥料。一个小小的免洗餐具，串联了战争、素食文化，甚至未来环保的挑战。下次拿起它，你会不会觉得这不只是吃饭工具，而是一部微缩版的人类文明史呢？想知道更多关于这个小物件背后的精彩故事，点击下方影片，让我们带你深入探索。